小混咱就得洗澡。飞机这个耳臭，不洗澡油。耳了吧唧的，我拴起你来。留干什么？哎呀，湿了已经。已经湿了就别跑了。湿了。看看，看，湿了，湿了。虽然是真大了，你现在弄不住它了已经。哎，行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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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你跑不了哟。怎么比上回难多了呀？不知道。怎么这么难了啊？嘿，嘿，啊吼！你赶紧湿个身子，打个沫就行了。我弄得它。完了，俩人还杠上了，现在。你干啥？你要干什么？可凶了那小脸，哎呀，往我身上一直摔水。哎，好，哎呀！这就是每次会遗忘他洗澡的很大原因，因为太闹了。你好好趴着，还在家混不？你还在这混不混？送出去是吧？完了，危险了，开始。你待着，你还有我有劲儿。你掐你！完了，油盐不进，软硬不吃。洗个澡感觉跟打仗似的。差不多打仗了。这得把它卡死角。累吧？你还动吗？行了，行了，行了，行了。哎呀，真劲儿大！哎呀，我还摁不住你。是不是没劲儿了？小女孩儿。珊珊说等我洗好了。录音，像还说这个话。没事儿。小逼崽子，你给我歇着。珊珊说等我洗好了，看着吧。哎呀，行了，哎呦，你折腾半天有什么用啊？你看你哥湿了也就那样了。这不挺闹的吗？你看。有2、3回吗？可能加上这回也就3回。最多这是第3回了，要不就第2回。那你让他下来吧。没事，我就耗耗他的劲儿。还趁着人还挺累是吧？他能不累吗？珊珊再说了。咱们洗洗，下回就没了。洗洗肚子咱就好了，宝儿，咱洗洗肚子就好了啊。那你也逃避不了啊，珊珊，你这辈子也不可能都不洗澡啊。你擦，哎呀，别生气。擦，赶紧擦，赶紧擦。你在这看啥热闹啊，文文？你也担心老弟啦？你哥也不出来看你，以后别跟他好了。这澡洗的胸毛都没了。喜欢的朋友们记得点赞、关注、评论和收藏哟。